华纳互动娱乐超暴力大作《魔宫帝国》预计2011年4月19日推出，要让玩家感受最血腥的格斗快感。在20年前首次推出第一代作品，就以其残忍的终结技，把对手大卸八块的超暴力变态而受到好评。这次最新作更变本加厉，也会有更暴力的残忍虐杀。另外，游戏也宣布推出两个限定版，豪华收藏版包含游戏光碟、人物模型以及下载序号卡。至于限量20000组的格斗竞技版，可以特制的木盒包装，并包含游戏光碟、大型格斗摇杆、下载序号卡等。另外 ，Sony 也宣布与华纳互动娱乐合作，大受好评的《战神》系列的主角也会到《魔宫帝国》的 PS3 版本客串演出。看来《魔宫帝国》这位神秘嘉宾超杀的啦！